这么见外吗？都这么熟了，看一下怎么样？嗯，有什么好看的？说正事。好吧，今日呢是你的着生典礼加选图考试，山中来了很多六部贵女，就是那个赤足臭丫头又来了，怎么办？她法力稀松，而且就算她侥幸通过选试，也无法成为我的首徒，有什么好担心的？通过选试可就能在山上待一个月呀，小影子。 她可是你的命劫之女，嗯，小影子，立誓，此生不作乐，不娶妻，不返尘世，不戴皇冠，终生侍奉神明。少司命李成拜见少司命。竟然是你，我才不会拜你为师呢。尔等两两为一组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 我不想考试了，请你立刻让我下山。你若想走，便凭自己的本事吧，我是不会拦你。嗯。